刚刚的打坐的方法是最高的一个方法，在我们的4个步骤，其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，就是你应该是从这个开始，然后1、2、3、4去第4个最后刚刚的回家呢不需要做，因为什么？做了做不来。但是这个课程是1年的课程，3个月、3个月、3个月的课程。从这个开始到这个开始，你是一个善根的，就是一个善根的人呢，就是真的1年你自己做到，真的。然后你才知道那个打坐是什么没有。到这边来，你一定会做到1个钟头，就是最低限度1个钟头。所以这边的练腿，你练不到1个钟头，痛痒什么的，动来动去就谈不到了。因为打坐真是一个技术，它需要你这个技术。所以如果大家没办法做到的话呢，就没问题。你记得这个图，这个图是从你的这个很注重的、很不规律的呼吸，就是心里这个心猿意马等等的混乱的话呢，那你去好好练腿，练那个这边需要这个地方需要什么 stretching 练腿。第二练前后是0。第三练瑜伽。这个3个必定练。如果你做了15分钟就痛，15分钟就痒，15分钟就不对了，一定要做这3个事。这个阶段呢，没办法到的话呢，就上边的不需要讲，就是说我们不需要学那叫口头禅。口头禅就是说讲的天花乱坠，但是没办法到一个阶段。一个阶段是什么？就是你的呼吸都调和，有规律了，然后你的情绪比较控制，不是爆炸，不是坐那边就找毛病，不是一天到晚就看人的不好，看你什么事都样样的不顺眼。如果这种的情况的话呢，这地方就免谈了，不讲了。所以口头禅的人呢，我们就好把这个地方把它做得好，然后才到其他的。那从这边到这边呢，这个图就是这个图，这3边是没规律的，这边呢到这边的第1个阶段是慢的呼吸，第1个阶段，2、3、4个阶段 ，OK。所以这个呢一定要很稳固，会体会到我们的这个慢呼吸的情况，真的体会到，真体会到这种的安然自在。然后呢，从这边呢，我们到第2个阶段，用这个方法呢，把我们的得到一种的清安豁出，真的感受到，自我会感定到。第3呢，得到开阔，然后我们到无欲，就是这个整个1年的打坐的行程。所以呢，上一个打坐的这个长期的话呢，或者长5、长3的不管那我们就专门到这个地方就做这个，专门做，就是进来的不选什么多东西，就是打坐，一天比打那个多一点，不像我们现在打3个、4个做，一天比打多做，然后什么样的打，什么这个地方呢会打到。OK， 然后下一次来呢，我们就专门这个，每一次来就专门一个，然后稍微可以温习以前的所学，因为这个可能大家是花1年的功夫、1年的心血、1年的努力，都会有成就，1年的成就，因为不然的话，我们是有一点的。这个每一次都是重新再来，就好像没有进步。我变成自我否定，
感觉是好像教不好，所以我现在自我肯定，下一次不教，以前的是要干的，要干第一例。对，所以今天这个方法呢是属于我们的家装的，别的地方你找不到这种方法。这是我们的老和尚、虚化上人教，实在都是他教，这是我把它的变化一点点而已。我一点点变化，跟着加上很重要的，我认为很重要的就是自我肯定，自我肯定。好，现在这个针对今天早晨的这个方式呢是什么？自己做这边。从头顶吸到丹田，从会阴吸上来，实在是吸下来，觉得你想象好像一小吸，不是，我们想是好像等着地上这么大这一块的能量就上来，下面一块能量上去，所以等一块能量上来，到第二个气轮，这么小这个丹田。是整个区从这边到后边，这个区好像这样，上边呢好像就上来，能量就上来了，这圆圆的、平的上去，平上到这边，你慢慢来，它一来它打到平衡，吸，这是吸的时候，呼的呢就放松，呼的放松，注意到这个地方。然后你就慢慢体会到，好像这边呢，好像有它的生命一样的，它越来越扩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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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越来越扩充。这个感受这边两个镜头里面好像能量扩充，但是你所需要做的话呢，就是吸、呼就放松，吸、呼。现在呢，逆的呼吸然后顺的呼吸。你两种都可以，顺或者逆都可以，两种都可以，只要你呼的时候放松，不要想其他。这个产生什么作用呢？这个阴一阳，一阴一阳，一结合了，它就完全变空了。然后一阴一阳，一阴一阳之谓道。听过这句话吗？这是《易经》的，说一阴一阳之谓道。道就是开悟的最高的境界，就是太极的境界。所以它一结合这边呢，它把什么东西呢？因为它结合在哪里？结合在我们第二个气轮，是有人把我们的欲望、欲念呢，散丢了，所以它就散掉了，完全是没有什么这个那边的这种的追求，这种的杂念，这种的，实在杂念是不说，就是欲念啊，就求这个求那就没有了，所以你会感受到非常一种的清凉，那个清凉的，就你没有什么追在哪里。令你很安定的那边，所以我们叫无欲。欲就是要到外面去追、去拿、去得。这个欲是这样，现在没有到外面去，很安静。但是它不同这个第一个境界就是土的 grounded， 不是，它就是很轻，很轻，很轻，它不是 grounded。很轻，就在那边。这个境界呢叫无欲，但是为什么叫通达呢？就那时候很自然的，你就发觉到那个气上来上去是很 OK 了，同时你就发觉到，哎，我跟上边的人没有冲突，我跟现在的同修道友都平辈都一样的。我跟我下面的人呢都没有冲突，好像我上下什么都通，然后我吃东西的，
它也不会胀肚子，都很通的。这个通呢，就是一切的方面，从你的身体、你的心灵、你的情感、你的关系，一切都很通。你感觉很奇怪，就这么畅通。你的在外面所做的事情，好像障碍都没有了，一切障碍很顺，一切事情做得很顺，没有什么障碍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叫通达的境界，是无余通达，你感觉很通达。你就会感受到从心里面感觉很通达，然后你跟每个人的交易交涉呢，没有想着从那个人拿什么东西，从那个人这个要争要去要打得什么，就是有一点轻轻的这个感受，所以这个呢是你现在练呢是没有基本，不如你从第一个就是什么安然自在开始。所以就是你会达到这个境界，花1年的时间就会达到这个境界。师傅，那2个箭头，一个是吸到，第二气流，那下面那箭头是什么？吸啊，同时吸啊。同时吸。吸的时候2个是一起的。带干口交。同时，2个结合同时。吸的同时间一起这样。是上下，它的同时相加。这种是5行都是指哪里？精细啊，精细啊，精。这边写的。精细。精细，因为精是一切的归元在一，非常叫精。散出去乱散出去叫火，下去叫水，能量平平的叫土。木是上去，然后想开，木，这叫精细。精细。如果你这么想，你的中国人是这么想，这是上来这边的，这上去就是会印上来这边。如果你印度人的话，你要想从这边上去这边。如果你是国际人的话呢，你进来一个东西一下去，然后一上来。你就想想你要做什么人？什么都可以，我做我。OK， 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很多问题哈，那就下去看一个。所以你要记得这个。现在呢，我们还有很多要讲，去大家到那边去看一下。